基隆市知名打卡地标东岸广场，在2018年主富集团 NET 公司进驻后，由废墟停车场化身市区热闹商场，但经过重新招标，经营权由微风集团取得。2月1号就要换人，主富集团却大动作登报，控诉基隆市府招标不公。和基隆市府隔空互告，就是因为集团认为本来在基隆东岸广场只有地上一楼，进驻后的2到4楼1800平商场统统都是 NET 花3亿元自行盖的。主富集团强调2到4楼是后来合法增建，而且由主富自行出资将近2.89亿元，现在被要求移交给新的经营者根本不合理。NET 是以商场经营的需求独立出资新建2到4楼，而这个部分是在市府所同意之下而合法新建，在权状上面、登记制度上面，也完全无法看出基隆市政府取得这个部分的合法登记，以及他主张他有权点交的这个法律上的依据。根据地级誊本资料，基隆市政府是地下1到4层还有地上一楼房屋所有权人，但后续增建的2到4楼总共1800平商场没有进行产权登记，形同幽灵产权。主富集团提告基隆市政府，并申请假处分，避免经营权易主之后财产遭到充公。整体的招商过程中，究竟产生了多少的争议以及弊案？而更重要的是，市府竟然也在公布微风为最优申请人的当天，将所有招商文件通通下架。按照计划进度，东岸广场经营权要在31号下午进行交接，但 NET 公司无意交出经营权，是否能如期点交，恐怕还有变数。今天的干面新闻看怎么报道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